产业分工是台湾石斑鱼养殖的一大特色。石斑鱼的养殖，从种鱼培育、仔鱼培育、中间育成，至成鱼生产的每个阶段，各有其专业的养殖场，不仅可以降低每个生长阶段的养殖经营风险，也可以精进每个阶段的养殖技术。为了使鱼苗健康的发育，饵料的营养相当重要，其中又以喂食活的饵料生物效果最好。水产试验所发展出饵料生物的培育技术，成为石斑鱼苗大量生产的重要关键技术之一。石斑鱼苗孵化后，首先投喂调配的牡蛎受精卵，几天后开始喂食活轮虫及小型桡脚类。此外，饵料生物的培育可添加维系藻类及益生菌，强化它们的营养价值，有助于石斑鱼苗的健康与成长。长到寸苗的石斑鱼进入了稚鱼期，可以开始准备放养的工作。在消毒后的鱼池内注入干净的海水，观察几天，如果一切正常，就可以进行鱼苗的放养。石斑鱼苗成长过程需要经过寻饵的工作，投喂切碎的鲜鱼及适口径的人工饲料。这段期间特别需要注意水质变化。石斑鱼苗有抢食及蚕食之行为，体型较大的鱼苗会攻击体型较小的鱼，所以必须投喂足够的饵料，方能避免因饥饿出现的蚕食现象。同时，也要进行分养的工作，以筛网筛选出体型不同的石斑鱼苗，每周约进行2次，如此可降低蚕食所造成的损失。由于石斑鱼养殖面积及密度的激增，引发了病毒严重感染问题，在90年代造成大量鱼苗的死亡与损失。因此，学术及研究单位积极投入病毒感染的防疫工作，纷纷提出各种疾病防治的健康管理对策。为了培育出未带病原的种鱼，除以人工性转变缩短种鱼培育时间，并定期与聚合酶连锁反应 PCR 检测技术筛检出健康的种鱼。因病毒容易透过池水以及饵料等的感染，所以环境的管理非常重要。透过池水、器材及饵料进行消毒，阻断病原感染的途径。因此，水产试验所建立了无特定病原种鱼培育与产卵模场，其主要目的是隔离导致石斑鱼致病的病原，以达到完全防疫的环境。许多学术单位也针对石斑鱼病毒进行疫苗的开发，希望透过疫苗的研究，加上与水产试验所的合作，降低病毒的扩散，建立起石斑鱼的免疫管理机制，作为有效的防疫策略。为了确保食品安全，石斑鱼纳入了产销履历之养殖管理，针对产地药物残留、重金属含量、卫生菌条件进行检验，在层层把关下，让消费者可以享受到安全、卫生又美味的石斑鱼。
为了因应发展多样化鱼种的养殖，水产试验所也投入培育新鱼种，其中七星斑特别受到香港市场的喜爱。另外，还有耐低温的河石斑，能适应摄氏5到33度 C 的环境，突破台湾石斑鱼只能在南部养殖的局限。根据统计，台湾石斑鱼产值仅次于鳗鱼，位居第2，总产值约为新台币40亿元。除了国内消费外，也供应外销。2009年出口值就高达14亿新台币。外销石斑鱼以活鱼为主，香港为最大市场。为改善石斑鱼的活运技术，特别打造活鱼运斑船。石斑鱼由活鱼运输车送至港口，装载上船。运输过程中保持低温状态，以降低新陈代谢，提高运送的存活率。活鱼船的运输，除了增加外销市场的流通量，也降低石斑鱼的运送成本。台湾的石斑鱼养殖产业，靠着国人创新突破的精神，缔造领先国际的成就。为确保台湾石斑养殖之永续发展，水产试验所将加强选种育种，精进种苗生产技术，建立无特定病原种鱼培育及鱼苗生产模厂，辅导业者培育优质种苗，稳定提升产业竞争力，进而使台湾成为亚太地区的种苗研发及供应中心。